大家好，就是有几个废物学弟啊，把那个影片用不见，所以我今天要重来录一次。好啦，就是我突然忘记要讲什么，就是我们都已经老了，然后剩下的任务以后就交给你们了，你们要好好加油，好不好？加油！然后系会上面可以认识很多妹仔，如果认识之后，记得介绍给我们水长随口随到，好不好？拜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第42届机械系学会的执行秘书，我叫维信。3年的系会生涯很快就结束了，但是感觉很多活动好像都很像是在历历间，就很像才刚经历过，然后一转眼间就要马上跟系会这大家庭说告一段落，对，有一点不舍吧，因为当初加入系会只是想延续啦啦队跟大家一起奋斗、一起打拼的感觉，然后后来又接了鬼屋，还有之后很多系会的活动，迎新，很多系会带给我很多做人处事的道理，包括如何去对待别人，如何去让自己的抗压力增强，这些相信大家都感同身受吧，对。但是要怎么讲呢？加入系学还是要先谢谢我们这些42届的系学会伙伴，还有学弟妹们。对，如果没有你们的话，事实上系学会不会这么的强大，这么的完整。好，谢谢大家，然后带给我一个美好的系学会的回忆，因为这种回忆对我来讲还蛮珍贵的，而且只会有一次，不会再有第二次的大学生涯。然后就祝大家学顺利，考试都欧趴，遇到大刀都当大刀就大家好自为之吧。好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大家好，我是42届行政秘书小张，很高兴来参加这次的交接活动，这代表着我的人生要告一个段落。首先，我要谢谢我爸妈生了这个脑袋，让我进入勤益科大系学会。再来要谢谢系会的各位，包容我的不负责，然后弥补我的缺失，然后还要谢谢一位最重要的人，那就是张宇。你愿意扛下这个艰辛的任务，对，没错。希望你能够见贤思齐，见不贤而内自省，思考我哪里做的不好，没错。好了，万一哪一天我怎么了，保护世界和平就交给你了，没错。最后，我要祝系会的各位能够像在方舟2.0里面快乐自在，耶！5、4、3、2、1 ，Action！ 大家好，我是42届的总务，我叫班杰。首先，我要谢谢大家能看上我心善小神童的实力，然后才有这个能力担任这个总务的职务。在系会里，我学到了很多个经验，然后也认识了不少人，然后让我更会运用金钱，然后能跟大家一起办活动，是一件很快乐的事情。也期待下一届有更多人才，然后能把系会发光发热。
内服务了将近2年的时间，虽然没什么优异的表现，但收获却是满载而归。在系学会内，我看到了什么叫团结力量大，也感受到了家人般的温暖。即将卸干的我，由衷希望这样的氛围能延续到永远哦。42届，加油！Hello， 学弟妹，大家好。我是阿成，大家都知道。从你们一开始进入啦啦之后，就是看着你们这样成长，然后一开始你们不懂事啊，然后慢慢的带你们，然后态度什么的，就是到现在，其实看着你们现在这样子成熟许多，其实我很感动。然后再来系会就是给你们去接手了。Hello， 我是美宣首席，要退休的美宣首席。在系会也很久了，大概2年多有了吧。然后很高兴的认识你们，然后也很高兴的和你们一起认识更多的人。好几秒啊。我不知道要说什么谢谢大家哦，谢谢，拜拜，拜拜。大家好，学弟学妹们，很高兴你们能撑过这1年的活动，也顺利办完，然后再来就是也佩服你们能跟校内办一些活动，然后这1年你们学到了很多艺人，体验了很多，之后交接之后，你们一定会碰到新的问题、新的困难，然后中途可能会有不愉快或者是不高兴，希望你们能透过沟通来解决，然后学长在这里就是希望你们之后的活动能更创新，然后也能替机械系就发扬光大。好，就这样，谢谢大家。嗨，我是徐波聪。就是要到了交接的时候，感触有点深。现在，从大1到进来，现在大3，从小活动到现在大活动都参加过，还有跟系外一些人交流的，然后感触很深，感谢大家2年的付出，感动，谢谢大家。안녕하세요，我是42届摄影副手4届，然后希望接下来的半年你们可以好好的互相扶持，然后同进退，有难同当，有福同享，然后最重要是可以把那个学办那边的关系搞好一点，然后让你们接下来活动进行可以很顺利，然后加油，我相信你们可以的。OK， 那嗨，我是第42届机械系学会的摄影副手阿丢。那这一次是交接，那应该是这1年要2年来我在系学会最后一次穿干 T， 然后参加活动，以后应该也没机会再穿了。那就是希望第43届的你们可以在接下来的活动非常用心的去付出，那也相信你们一定可以做得很好。那我希望你们在明年交接的时候，我或许会回来看，那希望你们那时候都有进步跟成长。那就是祝你们这未来的1年，大家都可以非常和乐相处的去完成这1年属于你们自己的回忆。那大学4年也就只有这一次，系学会你们也就只能玩这一次，也没有机会再玩了。那希望你们未来的1年，每个干部都可以尽量的留在系学会里面，然后完成这1年属于你们自己的系学会。大家好，我是陈伟杰。然后在系会2年了，非常感谢大家这2年来的付出，谢谢。
接下来系会就是由你们来掌控了，希望你们能让系会走向新的一页。然后我没话讲了，好，祝你们给我们加油！感谢大家在这一年对系会的那个努力啊，然后希望在未来的日子里面，然后是属于你们的时间，然后好好去争取你们自己的机会，然后也希望你们能替系会的角度多想一点，然后顺便把下一届教的跟你们一样好，就像我们教的你们就是一样好这样子，然后在最后就期望你们的迎新宿营，然后一切都能顺利平安，然后无风无雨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徐凯杰，4级3乙的。然后希望你们以后进来系会里面可以有自己的目标，然后也可以学到自己喜欢的东西。然后以后的一年你们会很辛苦，也希望你们可以撑下去。然后最后就祝你们可以让机械系学会更加强大，加油！非常感谢大家收看这支影片。这段时间受到各位大哥大姐的爱戴，笑得与有荣焉。我在系会没有任何的职位，但我跟大家一样有个爱系会的心，这样就够了。开始，26、27，时候不早了，不耽误大家的时间了，拜拜。Hello， 各位机械系的学弟妹，大家好，我是4级3丁的小盼，小盼的小盼的盼。我的优点是长得很帅，缺点是帅得不太明显。好，我的兴趣是打咏春，拔脚毛，好，这些都不重要。经过2年的机械系系学会的跟大家相处，我觉得非常愉快。好，唯一让我遗憾的是没有参加啦啦队，好，不要泡我。好，再来接下来就是你们的时间啦，说时间好像有点奇怪啊，就是你们的天地了。我很期待你们的表现，希望每一次的活动都可以非常顺利。谢大家。